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收看时新网8月28日新闻速递。首先关注新西兰。今天下午，奥克兰大学医学科学楼的学生和工作人员被疏散。消防与应急部门表示说，消防队员正在与爆炸物排爆小组进行协调，以中和爆炸物质。消防队已经将该物质移至橄榄球场。根据了解，他们已经挖了一个洞，并且准备引爆物质。人们被禁止进入该区域，应急服务已经设置了150米的封锁线。消防与紧急救援部门于下午的1点42分来到了医学科学楼，有报告称该地点存在有害物质。警方和消防部门已经关闭了周边道路，以应对该情况。现场照片显示，学生和工作人员都在建筑物之外。总理 Chris Hipkins 表示，政府已经决定在未来4年之内从公共服务中削减40亿元，而更多的节省来自于顾问和承包商。Hipkins 在国会大楼举行的内阁后新闻发布会上宣布了这一消息。基督城已故艺术家 Bill Hammond 的一幅杰作今天晚上将会被拍卖，它可能成为新西兰有史以来最昂贵的画作之一。这幅画是一幅丙烯作品，尺寸约为 1.6 乘 2.1 米，预计售价约为150至200万元。新西兰迄今为止售出的最昂贵的艺术品是 Colin McCann 的1982年的作品，该作品在2022年9月的拍卖会上以245万元成交。国际方面的消息，香港海关上个月侦破了一宗大型的海陆贩运冰毒案件，检获约240公斤冰毒，估计市值约为1亿7千万元。海关与澳洲的执法机关展开了监控行动，上个星期在香港和澳洲悉尼一共拘捕了4人，这是今年破获的最大宗的毒品案，亦是海关有记录以来最大宗的进行国际监控而成功破获的毒品案。海关说，贩毒集团采用了金蝉脱壳的方式，多次转换货柜和存储地点，企图增加人员的执法难度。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表示，他将在未来1个星期要求国会对战时贪污罪成的人施加更大力度的处罚。泽连斯基在一个电视访问中表示，他已经为立法设定了一项任务，乌克兰国会议员将会收到他的建议，将战时贪污罪与叛国罪等同起来。他预计国会将在未来1个星期收到建议，并且就建议做出决定。泽连斯基又表示，结束贪污是击败俄罗斯的关键，希望通过打击贪污，让将耗资数十亿美元的重建工作得到伙伴国的支持。对于由美国国会议员日前访问基辅时表示，乌克兰应该在明年举行大选，泽连斯基说，如果伙伴国分担成本，国会批准和所有人都能够参加投票，则可以在战时进行投票。感谢收听收看新闻速递，我是梁峰，再见。